大家好，今天有一个白白胖胖的朋友过来了，我带他去看一下我们的竹鼠棚。这个竹鼠棚里面的竹鼠。Hello， 我是山药，我今天到华龙兄弟这边来看一下他们有没有感冒的竹鼠，顺便和他探讨一下这个竹鼠的养殖问题啊。我们都是比较善良的人，帮竹鼠过冬。今天来看一下，这怎么样？哎，小狗。这都是养的，对。哎，装得。这个就是竹鼠吃的那个竹子，这个竹子，是。它应该是吃一些嫩的吗？不是，这个是老的。这东西它咬得动吗？可以咬得动，它牙齿很锋利的。牙齿。哎，狗哥，来，这个是我的。这狗哥也是啊，啥名字？这个它没有名字，它叫狗。我可以叫它什么？竹鼠的贴心护卫啊。贴心护卫。这啥东西啊？这个这是甘蔗吗？这个是香草，竹鼠吃的，那时候补充水分的就靠它了。这能吃吗？这个可以吃一口，但是不是很甜。夏天的时候啊，竹鼠中不中暑就靠它。真的？真的。如果没有的话，竹鼠很容易中暑。这东西它怎么吃？把皮削掉。来，哎，它也想吃。你吃了中暑，我跟你说。王兄把你弄去我们送去。不会，这个小狗不能吃的。哎，这没水分，这个没水分。哇，牙齿那么厉害，掐着牙齿。牙被搞崩了。甜甜的啊，有一点甜味对吧？有点干干的，甜甜的，那不是很甜。因为这个竹鼠的水分呢，就靠这个摄取，有点像我妈妈的玉米那个感觉。哎，对，是有点啊。我们小时候啊，家里穷啊，买不起甘蔗，就吃玉米干。我们还小的时候吃的，其实挺不错这个东西。是，有点干干甜甜的。我们去看一下那个故事。这平时都是你在锯的。哎，对，这是我给他锯的。这个种，这个是母的，母的都比较胖，比较能吃。我仿佛看见了它那个吃肉是非常爽的，这个毛茸茸的，看起来有食欲，看起来有食欲。对，这个，哇，它抓我！来，它的手是抓的，它脚是什么？它连女朋友都没有，是吧？没有，它只是没男朋友。这是母的。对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公鼠都是比较缺的，缺公鼠。对。你们这公鼠好幸福啊，很缺少公鼠，一个嘻嘻呱呱，这个嘻嘻，这个嘻嘻啊，对，这个就呱呱，要洗的，雪白雪白的，看到吗？这个再漂亮也不能吃，这个不能吃，这个毛色，这个呱呱，这两只的毛色，你看。发亮的，对对，真的是啊，其他地方其他的不一样的，就它两个发亮，可能是心情好，知道是。这个毛色是，它跟其他毛色不一样，是有什么特殊处理过吗？就是它吃三毛，它们两个都吃三毛，加起来就是六毛，它们一天的食量要吃到六毛，六毛钱肯定漂亮了。你这成本这么高，感觉还是多吃一点吧，这个东西。这成本太高。你看，隔壁毛都黄了。啊，我们那边养鸡，一只鸡一天才吃一毛钱，你们的竹鼠是太多。我们这个全部也是一毛钱，就是一毛钱一。除了他俩吃三毛，还有我那个小八也是，还要带一块钱。你看这个竹鼠，真的是一夫两妻哦。这个公什么？一夫两妻，一个公的，两个母的，对，因为他们和谐相处，不打架。这公的比较强悍，不是强悍。哎嘿嘿嘿，这两个母的比较温顺。你们刘老师来看你们，刘老师今天说他感觉肠胃不舒服，准备去来找两只来暖暖胃这几天。想是想，你看一下他肠胃有没有？他肠胃很好啊。行，他不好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我最喜欢的小白，给他换了几轮老婆了。他是公的，对，他是公的，暖手的，
应该是。就是一个球一样的啊，是吧？来，我抓一坨棉花的。好看，但是不能吃啊你。不能吃那个不行。很漂亮。太阳很漂亮啊，这个小鸡爪，那皮的尾巴，被咬人的那么小，是啊，很厉害的，感觉摸着好爽啊，这个，是啊，它毛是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可以放一只放在被窝里，可以暖床，拼命暖床，然后早上起来暖一下胃，就是没动，不睡觉。就是现在你们这里这个有没有那种能吃的那种？今天我们都看了一遍，都没找到，都没看到那种。对，哎，我们厂里面有那个山药哦，山药，种了那个山药，我们等一下我们可以挖。那山药很好吃。挖山药。走，带你去。你要不要再找一下？天天。天气这么冷，那个山药是冬天吃的煲汤，特别好喝。